我手指下方有个直播室通知我，打上哥哥手机用户，在我的头顶上方有个橙色的桃心。我裙子没办法一字嘛，然后大家点点关注好吧，就是你们选的裙子嘛，不好看你可以先不看，我可以先把眼睛遮住，然后这个麦序由我给你们跳舞。我的歌单呢，头顶上有个橙色桃心，电脑用户在下方有个直播室通知我，打上勾勾。这里有三首歌，你们看一下想看哪个舞蹈，
然后选一下扣的公屏，我截个屏好吗？一二三。二三，这是啥呀？第二个吧，然后再扣一下，再扣一下，二有了，扣一下，扣一下，一和三吧，一和三，一和三扣一下，谢谢。二有了，扣一和三。哎呀，我都说二有了嘛，一和三，谢谢。第一首，我这样仰着说话好累的。好，谢谢谢谢谢谢大家。我们是来欣赏舞蹈的，不要评价主播好吗？听不到吗？我说我们是来欣赏舞蹈的，大家喜欢看跳舞就来九九三，对不对？但是不要对任何主播有任何攻击好吗？谢谢。
一个，还有一支舞蹈，然后大家喜欢主播记得点点关注啊，电脑用户这里有个直播室通知我打上勾勾，手机用户在我的头顶上方有个彩色桃心，谢谢。然后别忘了把麦序上主播一二三号麦的关注都点一点，这里有个五星五星还分电脑预约。我们还有最后一个舞蹈，然后大家喜欢琪琪或者是哎怎么回事啊今天，或者是或者是没事干的话可以送送鲜花，谢谢。嗯谢谢你们的鲜花。